这三只小家伙都已经适应环境了，你看，玩的还挺开心，又开始打闹了。这家伙一个比一个皮，看到了吗？这一只是小独苗，它俩是一窝的，看到吗？哎呀，小独苗现在已经占据了上风，小独苗还是那么厉害，你看，直接压人家一头，这家伙还是那么凶。这个小独苗可厉害了，一打二，看到了吗？打完这个打这个，你瞧它凶的，直接压人家身上。哎呀，玩的还挺开心。你瞧这小八嘎开心的，笑得合不拢嘴。行了行了，让他们在这玩吧，晒晒太阳。